除了这大甲马以外呢，白沙屯马进香今仔日也已经是最后一天啊。这乱桥是行到标日的通宵，信众也是安尼吵。伫咧回宫进前呢，其实有一项真重要的换轿的这个仪式，下早啊已经伫咧秋茂园顺利来换坐这8人扛的大轿，拍算下晡就会登去到宫田宫。 白沙屯妈祖进香8天7夜的行程，当已经是最后一天了。妈祖銮桥自透早6点对庙的通宵顶公所起驾，继续要行往行程的终点站宫田宫。在通宵路程也不是停落来互信众软桥骹，也因为进香路途遥远，妈祖銮桥自古拢是用较轻的藤桥，一般是4个人扛的。而且在回宫进前，也有一项重要的仪式，就是换轿。 銮桥8点40伫咧区茂园换桥，白沙屯大马、罗珠马换坐8人大桥，山边马也该坐家己的新桥。换桥以后，宫田宫随香人员甲香灯卡做伙行3摆的敬拜。庙方表示，这嘛是对北港朝天宫进会以后回銮路认头一届见到妈祖，所以换桥以后敬拜也互人叫做抢头香。马祖队一同向白沙屯宫田宫献上圣肉拜头香，03拜礼拜。 再拜。头香逐年由白沙屯东西里本庄、南庄和北庄轮值，今年由北庄抢头香，接续落去由第二头家负责扛大轿，互为妈祖起驾回銮。白沙屯妈祖銮桥拍算在20下晡登去到宫田宫，入庙了后，庙门随就会关起来，花卡会送入正殿新房，然后供请妈祖安置。照例12天后5月初1才会开锣。若妈祖安置以后，宫田宫嘛有拜天公的仪式来祈求四季平安。记者卢尚珠、郑春友综合报道。